长大后，我们学会了照顾自己，却忽略了曾经一直陪在身边的人，给你的帮助也成了习惯，变成理所当然的事。吃饭了吗？其实他想告诉你，我想你了。因为我们总是走得太快，忘了回头看看追赶着你的家人是否还远远地站在路旁。那我们今天来用这个一次性胶片相机，你用过吗？我用过，可是我忘记了。你拍的人生第一卷胶卷就是一次性胶片相机，我们看一下好不好？好呀，我好激动呀。那你来开，你看吧，用再次，那下这里，这里，来来来。真的是我想要的那一台，这么快就拍掉了，一共就27张哎。一拍到一张了，对啊，最新的。那我们去拍吧。好呀。あなたのお願い。姐姐，我可以帮你们拍一张照片吗？可以啊。哥哥姐姐们帮我一个忙，如果觉得我拍的还不错，请把一打在公屏上。和他拍张照片吗？和弟弟拍张照片。那你们两个拍吧，好不好？一起拍好不好？你们俩一起拍好不好？佳佳的拍好来。好，佳佳来拍吧。一个被佳佳吗？不是，他来拍。他是拍照的。他是要拍的。那の幸せを。招き猫ダーク。雨の日、晴れの日、曇りの日、にゃーご。いろんなことがあるけど。先跟他打个招呼，咪咪。2、3。哦，他估计以为我要喂他吃的。哎呀，完了，没事，我不怕吗？没有，我害怕。来，姐姐，你就别引他了，好吧？姐姐，你给我走。他们两个谈恋爱。啊，谈恋爱？哇，这是个。哦。咪。轻松的样子，微笑着说回去吧。我帮你抱起来，你再拍好吧？等一下啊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你温暖手掌，可是你谢谢小鸟。奶奶，我可以帮你拍张照片吗？好，我可以帮你拍张照片吗？我可以在这拍张照吗？爷爷这毛好一点。嗯。微不足道的关系收下吧。谢谢。爷爷，那我可以帮你们拍一张照片吗？你们三个可以吗？2、3。谢谢哥哥，谢谢。你牵挂的孩子啊，长大了。哇哦，水！我可以帮你拍张照片。我可以帮你拍张照片吗？
小狗狗过来。等等等等，露露。他可以帮你拍张照片吗？可以帮你拍张照片吗？他帮你拍一张照片。好，可以。谢谢。Forever 21，我有很多事情要做。早上的太阳怎么都叫不醒我。姐姐，我可以帮你们拍一张照片吗？可以啊。你可以坐在这里。啊。别样的电话和短信有太多。Forever 21。那他帮你们拍一张好吗？让他帮你们拍一张好吗？1、2、3。我有很多事情要做，哭了又笑，笑了又哭，那是我。那是谢谢谢谢。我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姐姐，我可以帮你们拍张照片吗？可以呀。可以坐在这吗？我又梦见了你，对不起，我还是很想见。谢谢姐姐。我喜欢的人 baby。 1、2、3。 I know love is never say sorry, but sorry I am me。小猫大家叫它小猫咪，我微博的粉丝们叫它小猫咪。小猫咪，知道了吧？拜拜，我的视频结束了，再见。现在的我是21岁，还有很多事情没完成。你想不想跟我一起？现在的我是21岁，爱与恨都不会太认真，也就不会太伤神。